在乌合之众遇到终焉大忽悠，便注定要被忽悠。当陈俊南临时的鬼点子之走围剿急到的参与者时，无形的因果却依旧在运转着。我干啥要以天堂口的身份保护吉道啊？我是以自己的身份保护小禅。我不理解，你们非亲非故，既不是家人，又不是队友，为何甘愿踏入险境？你这后生是真傻还是假傻？我和小禅，我俩……哦，我差点忘了。 这倒是个不错的理由。什么不错的理由？你这后生看起来真是奇怪。就算我俩已经到了这把岁数，还是想找个伴啊？难道恋爱只能你们年轻人谈啊？是我疏忽了，以前的我或许理解不了，可现在的我理解了。你理解了，就帮我劝劝啊。小禅怎么都不让我跟着他去？我现在……可是这也不对，老吕，咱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没有保留记忆。 理论上你和同一相处时间很短，这么短的时间也会产生感情吗？哎，你这后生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感情到底和时间有什么关系？老吕，我最后再说一次，你要是再跟我，这辈子往后余生都不会再和你说一句话。这样吧，小禅，你告诉我，你们到底要去做什么？我知道了以后就不跟着你了。真的。 我们要去生校门住的地方，这是一条必死之路，你听明白了吗？你们别挡路了，我们是去死的，你有什么非死不可的必要吗？我没话说了就行，自己找地方待着去吧。我们走。得了，事情搞定了，我建议咱们也撤吧。老齐，你不是还有事吗？好，齐小子，怎么了？我知道你聪明，你能不能帮帮我？帮你吗？我现在没有时间。 下次再说吧。不，我不需要你花多长的时间，只需要你帮我出个主意。我实在是真的没招了。我以为你们已经说明白了，恋爱中的人说出的话也存在骗局吗？这哪里是什么骗局啊？小禅分明会死，却不想让我死，可我也不想让他死。我们俩都处于两难的抉择上啊。齐小子，你能不能帮帮我出个主意？我到底要怎么才能全身而退的救下他？ 又不让他担心我，他们要去的可是生肖的地盘啊！抱歉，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两全的事？我还是建议你另请高明。齐小子，齐小子，我可以不必全身而退，你有没有办法让我救下他？单单救下他就行。你们二人的核心矛盾是都不想让对方死，我帮你就等于再害他，所以你想好了吗？这，我想好了，就算小禅会伤心难过，也不要紧。 我得让他活下来，我总感觉死在生肖的地盘，他就没有下一次轮回了。齐小子，哎，既然你不想活，又想前往生肖的地盘，那你成为生肖吧。什么？成为生肖，在今天黄昏时名正言顺的登上列车，那本来就是你该去的地方。但我最后给你一个忠告，在成为生肖之前，先回想。我？可我？我要怎么成为生肖啊？现在这个时候，我一切自有因果。 你应该知道的，那里面有着一堆散乱的桌椅，从桌椅当中寻找，你成为生肖的路啊！老吕，你在里面那么久，不会只是搜寻了房间吧？当然不是，找了个隐秘的地方把那个面具给藏起来了。你藏起来做什么？万一哪天走投无路了，说不定可以冒充人，渡骗点道。这里的管理者可不是吃素的，劝你别这么干。不过如果你硬要这么做，我也不会拦你。我说的是走投无路。 知道什么叫走投无路吗？我谢谢你，谢你自己就可以了。我们走吧。怎么回事？都已经好几分钟了，还没到达目的地吗？按理来说，在这个空间内，我的移动速度是没有理论上限的。 毕竟移动的不是我，而是空间，所以我根本不用担心被高速移动而反噬的问题。可是就很奇怪，这么快的速度移动了这么久还没到，我到底要去哪里？我恐怕已经很难回到猫队们所在的空间了。无论是信念还是时间，都不允许我有任何逃脱的可能了。我会最终停在对玄武最重要的门前，然后杀掉玄武。可玄武一旦死了，我也将会陪葬。 一个死在玄武身体内的人，还会有资格进入下一个轮回吗？让我燃烧吧，我想要记得这一切。停下了吗？这扇门就是对玄武最重要的东西吗？九姐。
我好像到了。你到了吗？那么久没动静，你可真把我吓坏了，我担心会打扰到你的信念，也不敢出声问你。应该没关系，我现在应该一切正常，我的面前也有一扇门。你把手里的门收好，遇到事的话不要莽撞，听我安排，进去之前先看看门里有什么，别莽撞。好的，九姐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。这个颜色好诡异，这不是在中焉之地才会出现的光芒吗？为什么我都朝一个地方出现了十几分钟了，这个光却还在那里？好诡异的门，这与其说是门，不如说是裂缝。还有这种呜咽的野兽声，那里是地狱吗？十六，怎么了？那个门里有什么东西吗？不，九姐，我还没进门，但是这里有点奇怪。奇怪吗？我发现了一个很诡异的东西。九姐，你知道那是什么吗？一个裂缝，可光线太昏暗了，根本看不出是什么东西。十六，这个东西不太正常，我建议不管。可是九姐，我有没有可能是最后一个，也是唯一一个能探索这片空间的人了呢？这扇门就在旁边，我如果仅仅是看一眼的话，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可，九姐，先前我一直都在想如何将我发现的东西告诉你们，现在情况正好，我看到的所有东西都能传达给你，所以你要仔细看好了，这里的每一扇门应该都藏着我们未曾发现的秘密。你等一下，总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可具体又说不上来，为什么我的脑海里会出现不应该挑战未知东西的念头呢？还没靠近就已经让我这么害怕了吗？心跳声吗？那个东西好像非常巨大。十六，看清楚了就可以了，千万不要走进其他的门。九姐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进去的，但是我想看得更清楚一些。这个碎片也是门吗？质地很松软，就像是棉花一样。能掉下去吗？不管了，现在时间紧迫，那不是我该考虑的了。什么血肉铸就的城市吗？九姐，我那是什么东西？我也要看。九姐，十六，看到了什么？是楼。九姐，这是一栋血肉的大楼。不行，这个东西太古怪了，你快远离那里，我们不确定那里是什么空间，你真的有可能会进入完全未知的地带的。好的，九姐，这个地方实在是太怪了，要不我先。神，什么？这哪里是？是血肉大楼。这明明是血肉世界。荒唐。等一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另一头有人吗？那个人是遭遇了什么危险，还是在和什么人开战？喂，你是谁？裂缝越来越小了。不行，机会只有一次，我得尽力搞清楚。什么？十六，你怎么了？九姐，这个裂缝里有人，他抓住了我。别管了，想办法直接走。这双手似乎没有什么力气，我好像可以很轻松地抽走，可对方为什么要抓住我呢？还有，现在这个裂缝几乎都被血肉堵住了，可手却伸出来了吗？还有这个手很纤细，怎么看都是一个女生的手啊。